Hello， 各位朋友，大家早上好，我是你们的黄老师 Andy， 欢迎各位来到我的早盘分享时间。今天是1月26号星期二哈，各位伙伴，那昨天的话呢，跟大家讲到的我们那个欧加多，对不对哈，颈线位置的多也走出来了我们的一个利润哈，还有我们的一个欧纽啊是 76.4 跟我们的正回档哈组合策略哈去操作，对不对哈，也是给到了我们一个打点的这样的一个小利润哈。所以说那我们今天的话呢，主要的一些机会哈还是集中在了我们的一个直盘当中哈，美瑞哈跟美日哈是我们今天哈一些不错的一些打点的机会哈。首先我们看到的是美日哈，朋友们，美日的话呢，当下的一个盘面的话呢哈，一小时的一个盘面整体上还是走了一个什么哈偏震荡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对不对哈？所以说呢，对于今天来讲的话呢，我们重点关注的是这一个什么啊下跌的这样的一个趋势线，对不对哈？那今天当下的话呢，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空点哈。为什么这样子去推荐给大家哈？因为昨天的话呢，它的这个价格哈已经在这个位置横的时间也比较久了，对不对哈？也有了一个什么上冲回落的这样的一个动作了哈，昨天在这个位置，对不对哈，向上突破没有成功，对不对哈，价格又怎么样啊，形成了一个趋势线的这样的一个压制哈。所以说呢，对于今天来讲的话呢，这个位置的空哈是我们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机会哈，那就是去做它的一个什么，先把这个利润哈先去看到前低哈，也就是在这个位置哈，我们先把它这一段的利润哈去给它怎么样哈，作为我们的一个第一止盈的这样的一个小空间哈。所以说当下的一个空点哈是一个不错的哈一个机会哈，朋友们。好，除了我们的一个美日之外呢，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美瑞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美瑞的话呢，当下也是哈一小时哈一小时的一个结构哈，所以说今天重点关注的哈是这样的一个震荡的一个区间哈，先看这个震荡的区间，那价格上来了，我们还是去做它一个什么震荡结构的一个打点的哈一个空哈，朋友们哈，只要价格哈能给上来这个位置的话呢，我们还是哈去做一个结构性的一个利润哈，去做它一个震荡的哈这样的一个利润哈，所以说这个结构的话呢也是比较清楚清晰的哈，所以说呢对于我们今天的亚盘欧盘的这样的一个时间，我们可以关注一下震荡的一个压力位哈。好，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欧系的一个交叉盘哈，朋友们，欧棒哈。那欧棒的话呢，从大级别上来讲哈，日线级别也是到了我们的一个什么比较关键的一个什么一个位置了哈，日线级别的一个什么强支撑的哈这样的一个位置，并且哈从日线级别当中也给到了一些什么刺头的哈这样的一个信号，对不对哈？那这个位置的话呢，是我们日线级别的一个多哈。那从小级别来看哈，一小时，那一小时的话呢，整体上从这个局部的来看的话呢，也是一个什么局部啊，朋友们哈，这个局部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当中哈，我们也可以很清楚的看到，那当下的话呢，它也是一个什么头肩底的这样的一个形态哈，对不对哈？我们预期的话呢，这一笔是要怎么样？是往上哈，去往上去走的哈。这个位置的话呢，是左肩的位置，这边的话呢是头，那这边的话呢就是一个什么右肩的一个多点哈。那这个也可以把它连起来哈。这个的话呢，也是一个什么水平啊，水平支撑的哈，这样的一个支撑点哈，朋友们哈。所以说呢，这个位置的多哈，也是我们当下哈一个不错的一个机会哈，可以哈去做它的一个什么一个右肩的这样的一个多点哈，朋友们，这个位置也是我们今天哈不错的一个机会哈。从大级别上来讲的话呢，也是到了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支撑的这样的一个区间哈。小级别的话呢，这个位置的话呢，也是一个什么这个头肩底的这样的一个形态哈，这个多我们可以哈去操作哈。好了，各位伙伴，那以上的话呢，就是我们今天早盘的全部内容了。想要了解更多赚钱机会，可以扫描下方的二维码，成为我们的会员之后，将会享受更多的一个策略以及我们优质的教学服务。那在早盘的最后，我也祝大家交易愉快，我们明天再见。